好，主播各位观众，大家午安，我是今天网络大声公特派员胡川。今天是9月14号，星期二。再过不久呢，中秋节即将到来，民众因为疫情的关系无法到户外烤肉，不过仍然可以在家中团聚。而民众在烤肉的时候可要注意喽，如果你是在烤一些鱼类海鲜的话，可能呢在处理的时候要小心了，因为呢如果处理不慎的话，被刺伤的话，可能会造成这个创伤弧菌的感染。像是一名88岁的阿嬷呢，在处理海鲜的时候呢，她的左手呢不小心被鱼鳍刺伤，造成有1公分左右的伤口，没想到呢局部呢就出现这个红肿热痛的情形，在就医之后呢，被医生确诊为创伤弧菌。我们一起来听一下医师怎么说。处理这些鱼虾贝类啊，都要小心。比如说像我们这个鱼啊，这边都是刺的地方，其实都很容易造成伤口。那尤其是虾子的头啊，那个都尖尖的，所以处理上都要特别小心。最好是可以戴一些橡胶比较厚的手套去处理。好，刚刚医师也提醒呢，民众如果在处理海鲜的话呢，如果被刺伤，有出现这个发烧、胃寒，然后红肿、热痛的情形，一定要赶紧就医。也提醒民众在烤肉的时候呢，食材务必要烤熟，生食呢以及熟食呢一定要分开烤，不然呢可能会引发这个细菌的感染，造成腹泻的状况。也提醒民众呢务必要留意，否则呢身体可能会引发不适。以上最新消息，再把时间镜头交给彭玲。民生包方式尽在一小时，锁定八大民生新闻，记得按订阅，开启小铃铛哦。